我觉得学了历史啊，让人头脑更清晰，因为历史可以提供很多范例、历史的经验和教训。那我们理解历史，就不会被一些表面的东西所蒙蔽，也不会被别人所忽悠。我们会学会独立的思考，阅读的历史越多，你就思考就越深入，看待今天也更清醒。我们的研究的过去都是精英啊，政治家、皇帝啊、领导人物啊，就是研究一般的民众，占95%以上的一般的人，他们在历史中间没有地位，所以我们要去观察他们的思想、他们的经历、他们的生活、他们的文化，那么这个就是研究公共生活的非常好的切入点。因为我们在家里是看不到的，那么我们只好到公共空间去看他们。大陆好多传统的公共空间已经消失了，城市也重建了，但是澳门保留了很多传统的东西，包括庙宇啊，还有庙会的活动，街上的各种老的小商店，这些都实际上都是澳门文化的一种体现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澳门虽然是现代化的城市，但是呢又和传统联系在一起，从中间我们可以理解澳门的历史和今天的文化。